如果你不是富豪，洗衣机咱顶天花2000，再低质量保证不了，再高那也就是智商税。一条视频告诉你哪些性价比高的洗衣机值得买。咱先说不到2000的，海尔 Mate 28S、小天鹅616，那都在2000价位以下。没有嵌入需求的，你就无脑买616。UABD 巡航除菌，还比老海尔多了个智能投放，这功能啊，我跟你说你是用了指定回不去。Mate 28S 呢有双喷淋专利，比 Mate 2S 多了个水雾清新，关键1000多的价格买个超薄嵌入式的洗衣机，那家伙还要啥自行车啊？再往上点，咱看看小天鹅618，最便宜的水魔房系列洗衣机，搭载了银离子除菌，洗的干净还不伤衣。如果你要是特想要智能投放的，咱看看 V87，它是双路智能投放，虽然是老款，但毕竟胜在经典。最后啊，咱来个王者，海尔的12519，你吨吨活动3000都不到，老海子弯道超车的神机，搭载了他家最新的净化器2.0技术，8色高温除菌加上1.1的超高洗净比，还支持智能投放和高温统制节，全嵌的同时吧，底部还给你多了4根减震器。我只能说海子呀，你真是那个。